油焖小青龙，全国都没有人这么搞过啊！老板，你这不瞎搞吗？我看你叫油焖大虾，这才是油焖大虾。这虾大好，这真好搞。你们都没有这样吃过呀！油焖小青龙，全国只有我会做啊！39.9一只。是的，是的。你这一天都卖多少个？千把个。一只亏多少？一只亏20，亏这么多啊！玩的就是心情，让大家吃的开心，玩的开心。帝王蟹第一吃啊，避风塘。帝王蟹焖面条啊，热干面。帝王蟹3吃，帝王蟹蒸蛋，葱油海兔，蛏子王哦，大剥皮鱼，剥皮鱼这个肯定贵79块钱啊！油焖大虾一个味道，但是这个肉更多呀！哇，这是我吃过最大的油焖大虾了吧？这说完真入味儿啊！这个吃法可以啊。这个肉烧的非常入味啊！领导拍的大，我主动。麻辣鲜香。小青龙好吃还是小龙虾好吃？我跟你说，小青龙绝对不比小龙虾差，因为你喜欢这种大口吃海鲜的、大口吃肉的，就要吃这种。在武汉吃海鲜也太便宜了吧！这一桌才1000多块钱。